而受到疫情的影响，国内宅经济持续的发烧，有科技业者呢就顺势推出了智慧机上盒，再搭配杜比环绕音响，民众可以追剧、可以投资，甚至把家里变成了小型 KTV。好想拥抱你，拥抱错过的勇气。拿着麦克风，民众一首接一首唱，音乐从杜比环绕音响播出来，仿佛置身 KTV。除了 K 歌以外，还有上百部戏剧任你追，甚至还可以线上投资，全都可以在这台机上盒完成。在防疫时期，其实你去电影院跟 KTV 都不是那么的安心，那你就可以在家里自己的环境，你又相对自在。除了可以看股市，可以唱歌，然后可以追剧。有科技业者看准宅经济，推出智慧机上盒，它可以同时支援 4K 画质以及5.1杜比环绕音效，满足大家视觉与听觉的享受，甚至串联其他设备，直接让客厅变成家庭剧院。业者看准5G 发展，未来还可以远距互动。液晶电视尽量都薄型化，但是薄型化对本身音响的效果的呈现是不佳的。所以我们把所有的影音的串流服务全部放在里面。5G 是现行4G 的速度大概有20倍到30倍以上。就高雄的朋友，就台南的朋友共同来 K 歌，在现行的4G 跑起来可能会有一些速度上的限制，可是，一旦有5G，大概这些问题都可以解决。希望在今年到明年这个1年多的时间，希望可以创造30万以上的用户。这一台就是目前我们有量产的98寸，对比旁边55寸家用型电视，足足大好几倍。智慧机上盒的串联服务，搭配上超大荧幕的新科技，让宅在家的视听享受也越来越高级。《新闻》综合报道。